相爷是一对千金。替换的男孩准备好了吧？回丞相，都已妥帖。这个孩儿跟我有缘，就留在我身边吧。若无男丁，母亲必不会让柔娘稳坐主母之位。别怪爹。生了，相爷夫人生了一双龙凤灵儿。江明月，要不是雨嫣拿着父亲的半枚玉佩上门认亲，说当初与你替换，现在还被你这冒牌千金蒙在鼓里。雨嫣替你吃了18年的苦，如今只是让你去边疆军中3年，还是太便宜你了。这是你欠了我们江家的。不要，哥哥。雨嫣，我们走。呸！什么京都第一才女，无趣的像条死鱼。怎么，还哭上了？不过就是个相府假千金，装什么清高啊？人家相府满门荣耀，长子江百州位极翰林，所写诗句得公主青睐，不日就会成为皇上的乘龙快婿。嫡女江雨嫣才貌双绝，却被你个贱人霸占身份10几年，这都是你应得的。我写的诗书和策论，终于帮到了哥哥和相府，也算我霸占雨嫣身份做出了弥补了。花柳病沾上了，活不过10日啊！完了，全完了！属下无能，还没有明月小姐的消息，继续找。是。阿月，你到底在哪儿？我有个好消息，你一定想知道。哎，还要多久啊？这得等什么时候？3年了，京都，我终于回来了。阿月，阿月，阿月，抱歉。哦。阿月，你到底在哪里？看一遍你我留恋的人间，翻阅曾书写的画面，你全浮华生动的残念，宁愿人不醒梦也不眠，姻缘千卷，经书千明月回来了。明月是戴罪之身，而你和雨嫣已是人中龙凤，我会不会给你们丢脸？破镜也春秋，断情也春秋。明月，明月，我照去找。哥哥，我就知道你没有忘记明月。外面人多眼杂，我们兄妹进来说话。原本我想去军中亲自动手，既然你回来自寻死路，那也怪不得我了。哥哥，这一说我没有几日可活，我只想回来看看你。我知道你还在恨当初我的亲娘把我跟雨嫣替换。蠢货！我怎么会恨呢？因为当年跟江雨嫣互换的那个人是我。江雨嫣那个蠢货，从小被我亲娘打骂，渴望亲情，我只不过是关心她几句，这自然就信了，我才是她亲哥哥。所以，我和雨嫣才是亲姐妹。那我在边疆吃的这3年苦，做的弥补又算什么？当然是算你蠢了，你们一家人都是蠢货。3年前，江雨嫣找上门时，江红那个老匹夫居然想把真相公之于众，我没办法，我只能把他秘密囚禁起来，一点儿一点儿的把他折磨致死。江百州
父亲他养育了你10几年，你简直连畜生都不如！我要去告诉雨嫣，告诉母亲还有祖母你的真面目！雨嫣，雨嫣！哥哥，他怎么回来了？你没事吧？我们才是不好，小心！住手！啊！住手！阿月，阿月，阿月，对不起，是我来迟了。我已经去求了父皇给我们赐婚了，以后你就是四皇妃，再也无人敢看轻你了。阿月，你坚持住，我去给你找最好的太医。大志，天晴哥哥，下辈子你早些来。阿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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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陪我一生闪烁的风景。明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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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就再帮哥哥最后一次吧！我卖官的事被大理寺查获，他们现在就来相府抓人了。爹爹在赈灾路上失踪，下落不明，相府不能没有男丁主持大局啊！这话不是3年前江百州哄骗我替他顶罪所说吗？难道我重生了？明月，只要你答应替哥哥顶罪，我定会去求母亲和祖母恢复你相府千金的身份，你跟雨嫣平起平坐。只要你答应替哥哥顶罪，我定会去求母亲和祖母恢复你相府千金的身份，让你与雨嫣平起平坐。让你与雨嫣平起平坐。可是哥哥，这样我也会死的。你放心，明月，我已经替你打点好了，这都只是怕你流放边疆。江明月，你与雨嫣错还18年，他替你吃了18年的苦，这是你进丞相府的，你就应该还。你要是不答应，大不了就是丞相府被抄家，大家都会因为你的自私一起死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我不答应。啊，这我江明月满腹经纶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你能坐上翰林学士之位，全靠我在背后为你出谋划策。我根本无需靠相府千金的身份来证明我自己。前世江百州战绩先见，利用语言哄骗世人，坐实我假千金的身份。如今父亲不在，我贸然揭穿他的身份，恐怕无人相信。所以，兄长，你还是像个男人一样，一人做事一人当吧。你大理寺卿的江明月，江明月，江明月！去找燕群哥哥，让他务必找到爹爹。前世爹爹在赈灾路上下落不明，这辈子我一定要在江百州害死爹爹前找到爹爹。江明月，我只是让你去顶罪，又不是让你去死，你凭什么不答应我？兄长为何不自己承认？因为他是我丞相府嫡长子，丞相府未来唯一的希望。祖母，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配喊我祖母的。你身为丞相府养女，仗着相府之事卖官鬻爵，现在东窗事发了，还想让我的孙儿背锅。祖母果然还是如前世一样，偏袒江百州这相府唯一的男丁。江明月，无论卖官鬻爵之事跟你有没有关系，就凭你不是相府的血脉，却占着雨嫣的身份，享受了相府那么多年的好处，你欠了相府的，就该认下这个罪。祖母，明月姐当年也只是个婴孩，我不怪她。闭嘴！这儿没你一个丫头片子说话的份。我若说这罪我不认呢，难道就是因为我是女子，就该被像垃圾一样推出，替他江百州顶罪？相府能有今日，全靠我在江百州身后替他谋划，就连他中举的文章，亦是出自我手。要说欠，也该是相府欠我的。你胡说！我孙儿学富五车，八斗之才，怎会靠你的文章？
你打我1巴掌，我就还你宝贝孙儿2巴掌。孩儿，我没事儿。江明月，如果这样能让你心里好受一些，哥哥愿意承受。哥哥知道你心里怨哥哥不维护你，可卖官这是重罪啊！我不能害了整个丞相府去替你顶罪啊！祖母，陛下夸我有治世之才，我日后定前途无量。相府门楣全靠我来光耀，我绝不能出事啊！江百州，你当大理寺的人全都是傻子吗？官爵经办之人是谁的手下？一查便知。江翰林、江老夫人，在下奉皇命前来侦查相府私卖官爵一案，还望相府各位配合。张少卿，明月虽非我的亲妹妹，但毕竟被相府养育了10几年，我也有管教不严之责。既然她不是相府之人，那相府与此案并无关系。来人，将这个胆大包天的女子带回去。且慢！母亲，母女连心，母亲是相府对我最好之人，就算误会我不是亲女儿，也一定会公正处理此事的。原来他刚刚离开是为了去找母亲来，前世我以为他满腹心机，故作柔弱，与我争抢江百州的宠爱，没想到是我狭隘了。张少卿，明月和百州都是我看着长大的，虽然说明月不是我亲女儿，但我绝不相信她会做出卖官这种事。相爷夫人，我们如果没有切实的证据，自然也不敢搜查相府。卖官的官契上印有相府私印，而这个私印只有相府的公子和小姐才能拿到。雨嫣小姐回来当日，卖官风气已然横行，所以犯罪之人就是江翰林和江明月当中。可是明月，张少卿都找到证据，你还不赶紧承认？母亲，此事尚未定论，也许明月姐是被冤枉的呢。住嘴！明月，你别怪阿娘，阿娘也有不得已的苦衷。我儿下落不明，若我孙儿在下大狱，相府连年灾祸，我也只好让雨嫣嫁给我娘家痴傻的侄儿喜庆喜庆。您如何断定就是我？百州是我的亲儿子，相府满门忠烈之辈，绝不可能做出背叛朝廷之事。只有你是嬷嬷生的，你亲娘为了让你过上好日子，将你和我的嫣儿替换，可见你身体里就流淌着肮脏的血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江夫人都发话了，带走。是。不可以，不可以！我只是觉得就这样给明月姐定罪太过武断。江雨嫣，你就是个被养在乡下10几年的丫头片子，胆敢胡说害我孙儿，我让你和江明月一起完蛋！江二小姐，口说无凭，你要是私自包庇罪犯，可是要下狱的。不必吓唬一个小姑娘，你们要证据是吗？我有。相府的私印确实只有我跟江百州能够拿到，但是这上面的字迹却是不可抵赖的铁证。只要去我和江百州的房中找出我们各自的笔记，就能够知道真正卖官之人是谁。张少卿找到了，与官阶上的字迹一模一样。果然一模一样。谁的房间搜出的？是他。明月，物证在此，你还有什么好抵赖的？江明月，你满嘴的谎话，还想攀咬我百儿，让他替你顶罪，这18年都白养你了。张少卿，按当朝律法，卖官鬻爵的当受车裂之刑，你必要当众行刑，还我孙儿一个公道。张少卿，还请您仔细看看这纸上写的是什么。这是江翰林的奏折，怎会在江明月房中？明月敬仰兄长才学，时常将兄长的策论置于房中仔细观摩。前世我为江百州撰写策论，早已将他的笔记模仿的炉火纯青，根本无人能够看出。江明月，你算计我！张少卿，这奏折不是我写的。兄长窃取他人的策论，上书陛下，可是欺君死罪。你确定这奏折不是你自己写的？江明月，我江百州卖官鬻爵，罪不可赦。来人，带走。是。祖母，祖母，祖母，
少卿，拜儿养尊处优惯了，哪里受得了这羁押之苦？还望您高抬贵手。刚刚是您亲口说的，卖官按律当受车裂之刑，现在又要出尔反尔，怎么这人脸是畜生的脸，体面都不顾了？江百州是相府长子，他一个人犯下滔天大罪，你们所有人都脱不了干系。来人，把相府的人统统给我拿下，带回去，听候皇上发落。慢着，张少卿，其实江百州他根本就不是。丞相回来了，江丞相回来了。燕群哥哥居然这么快就找到父亲了。爹，儿啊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儿啊！他不是爹，我幼年失手打翻烛台，爹维护我烫伤的手腕，留下疤痕。此人外甥光洁，根本不是爹。可天下怎么会有如此相像之人？除非是爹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要是再不回来，孩儿和这相府上下百十口人的性命都全被冤死了呀！张少卿，本相为朝廷分忧赈灾，你却带人上门为难我的家眷，你是欺我江家无人否？丞相大人，下官也是奉皇命行事，令郎确实有卖官鬻爵之嫌。哼，只是嫌疑罢了。圣上曾夸吾儿有治世之才，你方才的话莫不是打脸圣上？下官不敢。江百州卖官一案，罪证确凿，也有自己为证，抵赖不得。孽障！我养你18年，你就这么污蔑你大哥？爹儿啊！自己确实铁证。今日丞相大人就算是闹到御前，我也要把江百州带回去。拿下！拿下！爹，救我！住手！免死金牌在此，我看谁敢带走我儿？送他！老夫几次为社稷出生入死，曾得陛下赏赐这免死金牌。张少卿，此案尚有疑点，我用这金牌免去我儿牢狱之苦，待本相查明真相，自会亲自禀明圣上。他果然不是爹爹，爹知道江百州并非亲生，又怎会拿免死金牌救他？走。爹爹下落不明，没人会相信我说的话，贸然拆穿他们，只会将自己置于险境。爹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方才他打我的姿势，惯用左手，幽必似有先天不足之症。相爷失踪月月，妾身担心的要命。母亲与父亲朝夕相处多年，只要触碰他的手臂，便能知道他根本不是父亲。我儿回来是好事，你这哭哭啼啼的，找什么晦气呢？要不是你蠢到连骨肉都认不出，我们相府也不会错养了江明月这个畜生18年，更不会有今日之灾。你老聪慧过人，不还是一样认不出自己的骨肉？百儿是我的孙子，若是我亲儿子，我绝不会弄错。江明月，江家养了你18年，你不知感恩也就罢了，还想要害死你大哥。如今你闹得这相府天翻地覆，老夫实在是没法留你了。明月，你要是现在跪下来给我磕头道歉，我倒是可以念往日情分，求父亲留你在府里做个丫鬟，伺候我们这些主子。明月姐，要不你还是给父亲和兄长服个软吧，留在相府，好歹吃穿不愁啊。我江明月一生所求，从不是吃穿不愁。我要让那些欺我、辱我、看轻我的人跪在地上祈求我的原谅。我要用我毕生所学，成就我自己的宏图，而不是活在你们的光环之下，做你们谁的女儿、谁的妹妹。我要向世人证明，这世间不只有男子可以光耀门楣，女子亦可成就自己的一番事业。所以今日不是他们要赶我，而是我要与这群乌合之众断绝亲缘。江明月，你不过就是一个下人生的贱种，也配跟我们断亲？让他滚！我们相府有拜儿这根顶梁柱便足够了，他日位极权臣，定让这贱人悔不当初。江百州，总有一日我会揭穿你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的真面目，在你最真实的朝堂之上，将你碾进泥里。今天真是好险呐！就差一点儿，我孙儿就要不保了。还好你长得与你兄长是一模一样，骗过了大理寺的人。是啊，同人不同命，明明我们一母同胞，他位高权重，却连帮我混个一官半职都不肯。我不过是赌钱输了祖宅，他就将我逐出江家，还世人只知他江丞相，却不知还有我这个江家二郎。二郎，母亲不是已经帮你出气了？当初母亲定下，若苏柔生不出男丁，就无法当上大娘子的规矩，就是逼着大郎帮你养儿子。这次大郎在赈灾路上失踪，就是天意。只要他再也回不来，这丞相之位就是你的。母亲放心，只要我稳坐这丞相之位，定当好好侍奉母亲，让母亲颐养天年。好。前世这个时候，城中流民带了瘟疫，江百州售卖我留下的治疗瘟疫的法子，趁机敛财害死大批难民。以后他却凭借此法成为御剑红人。走开！
这辈子我绝不会再让他踩着无辜百姓的尸骸，汉云登天。只要找到爹爹，拆穿江百州与冒充爹爹之人的身份，一切就能迎刃而解。老人家，您没事吧？明，苏州，你这小孩怎么抢东西？快让开！快让开！快跑！让开！马是空了，让开！老人家，您怎么样？我的孩子！让开！让开！小心！马是空了，快跑！让开！让开！小心！让开！让开！明月，快让开！快走啊！好！元清哥哥，真的是你！燕青哥哥，好快些，被内侍抓到，你又被押回去了。谢谢，没事就好。你还是跟小时候一样冒失。你可知道，刚刚若是我不在，那马蹄能轻易踏碎你的肋骨。燕青哥哥，我以为很难再与你相见了。刚刚是我说话太重了。我向你保证，以后若你再有危险，我一定第一时间赶到你身边，护你周全。燕群哥哥，我被相府赶出来了，没有人愿意要我了。我要你。这里是我在宫外的私宅，你可以久居。燕群哥哥，在外我就想问了，只是城中人多眼杂，不便多说。我爹爹呢？为何只有你一人回来？难道是爹爹出了什么事？你别担心，并非是江相出了什么事，是父皇传书急召我回京。不过我已将亲信留在了江相失踪之处，很快就会有消息了。只是不知究竟是何人假冒爹爹身份，他又为何长了一张与爹爹一模一样的脸？明明前世这个冒牌货根本没有出现，难道是因为我没有替江百州顶罪，改变了原本的轨迹？殿下，等找到江相，真相自会大白。你先好好休息吧，在我身边，没人可以伤害你。四殿下，瘟疫横行，皇上召您回京，显然是想测试您与二皇子谁有能力解决这场灾难，谁便能入主东宫。瘟疫来势汹汹，若短时间内无法解决，最终受苦的还是百姓。但这江百州、江翰林素有志在良策，颇受皇上青睐。若我们能将他纳入麾下，江百州此人确有大才，只是他为人狭隘，不堪大用。如今人品如何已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帮殿下您解决燃眉之急啊！江百州能做到的，我也能做到。但江百州做不到的，我却能做到。江百州，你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，我亦有能力收回。明月小姐，这是朝政大事，岂容你胡闹？京都谁不知道，丞相长子学富五车，所撰策论常常被圣上夸赞。而你一后宅女子，如今连相府千金的身份都已经……住口！后宅女子怎么了？若女子不必被男人困于后宅，出门见识广阔的天地，她们的胸襟和学识未必比男人狭隘。燕群哥哥，你也是这么想的吗？我家殿下对政事向来严苛，岂能容你胡闹？我相信我相信阿玉。殿下，实在真是绝非儿戏啊！若您失利，岂不是将东宫之位拱手让于二皇子了？你怎么知道有我在就一定会失利呢？相信我，我不会让你输的。若为阿玉输赢又何妨？我们先去研究一下治疫病的对策吧。江明月，你这个蠢货，就算离开了相府，还是给我留了这么多的好东西。等我向陛下献计，解决了这场瘟疫，皇上定会重重赏我。到时谁还会追求我这卖官一事？明月从小娇养惯了，流落在外，不知道要受多少苦。虽然我与明月姐并非亲姐妹，可我每次见到她，总有亲近之感。娘，我一定要找到她，好好安置她。说来也奇怪，以前你爹爹最疼明月了，这次回来不知为何，不仅不与我接触，还明令禁止，不许拿相府的银两去接济明月。
你把这些拿去变卖了，还能给明月换些银两。不过失踪月雨，人的变化怎会如此之大？好了，大功告成，控制瘟疫全靠它了。这是什么？又不是药材，怎么可能治好瘟疫？你懂什么？这场瘟疫是由飞沫传播，只要遮住了口鼻，就能从源头上隔绝病症。前世我被流放边疆，路上见到不少的异症之人，这阻隔之法便是从他们身上学来。燕泉哥哥，此物名为面衣，只需要像这样戴在脸上，就能防止异症，再配以板蓝根、金银花等药材熬成药丸服用，便能彻底根治。我留给江百洲的药方虽然能暂时抑制疫病，但药效强劲，会伤人根本。就凭板蓝根和金银花这些寻常草药，再加上这个破面衣，就能解决宫中太医都解决不了的瘟疫。明月小姐，殿下是不会陪着你闹着玩的。吩咐下去，将面衣量产，明日分发给城中百姓。好，百姓们，江汉林已经想出治疗瘟疫的办法了，只需要一碗汤药，保证立刻见效。给我一碗，给我一碗，快点，给我来一碗。我要一碗。我们村的一半人都死于瘟疫呀，这有的能人异士都已经束手无策了。江汉林真是有本事。江汉林是我大楚的栋梁，我代全家人感谢江汉林的大恩大德。为社稷分忧是我为人臣的本分，可这制医药材短缺，只能先分给最严重的病人，只需100文，就能领取到这一碗救命的汤药。啊，要100文呢？我们是逃难出来的，哪里有那么多钱呢？100文买命很划算的，来，我要一碗。哎，我也要一碗，给我来3碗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江百洲，你还是跟上辈子一样唯利是图，可没有百姓依托，这场博弈你输定了。燕泉哥哥，让他们开始吧。好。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在我面前叫板？江明月，你一个相府弃女，也敢阻拦我救灾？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掀了你的摊子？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命。四殿下，我此番前来是奉皇命救灾，江汉林竟然连我的摊子都肯掀，这一礼我受不起。微臣不知四殿下前来赈灾，这才不小心冲撞了四殿下。只是四殿下，不是什么人都有治灾之才，若是错信无能之人，恐连累自身啊。江明月一个下人的女儿，就算被养在相府18年，腹中还是没有半点墨水，怎么和江汉林相比？四皇子居然带着这样一个蠢货前来质疑，我看他们的药方也是毫无用处，说不定还对咱们身体有害呢。我们还是去江汉林摊上买能救命的吧。就是。给我来吧。四殿下，您这也看到了，百州实在是抽不开身，待疫情平息，我一定亲自上门致歉。我那碗还要啊。咱们也买一碗。诸位，汤药治标不治本，此次疫症是由人口鼻中飞沫传播，唯有佩戴我们所制的面衣，方能从根源上抑制病症。切，一块破布蒙在脸上就能治病，我才不信。这四皇子是皇上最中意的东宫人选，没想到如此色令之婚，居然相信江明月这么一个蠢货。江汉林才是大楚未来的希望。刚才我喝了江汉林的药，病症有所缓解。我相信江汉林能治好我们的病。他们第一次见面医，难免接受不了，慢慢来。我知道，各位都不相信我的面衣能够阻隔疫症，但是今天我们的面衣不收取任何的银两，所有人都可以来领。不要钱的。哎呀，反正我也没有钱，那就死马当活马医了。那给我一个，我要一个。来，江小姐昨日从马蹄下救下我儿的命，她是好人，我愿意相信她，给我也来一个。那个我也要一个。那也给我一个。说不定就行。不着急都有，大家取完面衣，可以到这边领一颗宁春丹，不出7日，症状全消。不要钱，太好了。都有的，不要抢。大家排好队，不要着急。陛下派人暗中观察我治医，若难民都流向他们，陛下定然会以为我的药方没用。百州深感百姓之苦，我愿自掏腰包出钱赈灾，现下只需10文，就能领取这一碗救命的汤药。只需10文就能领取这一碗救命的汤药。10文呢？起初那100文咱们拿不出来，现在这10文钱，咱们拼拼凑凑的是可以拿出来的呀。10文钱买命，那很划算了。是啊，去吧。慢着，江百州在害你们，他的汤药药效太猛，会损人根本，害人性命。我看哪是你要害人吧？你是妒忌江汉林治医有方，你眼红了是吧？哼，走，给我要一碗。便宜了我肯定要。还是这个靠谱。江明月，
你以为拿块破布在这哗众取宠就能走我的风呢？我这治异之方可是我搜遍古医书总结而来，不是你这种胸无点墨之人能智慧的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江翰林大喜，陛下听说你治异有方，已经下旨要晋升您为中书侍郎。江明月，你看见了吗？胜负已分，你在我面前永远没有赢的机会。怎么了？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这人怎么吐血了？啊！这喝死人了！喝死人了！少爷，死了？什么？死了？他是喝了江翰林的药才这样的，这药有问题。哎呀，这药果然有问题啊！这绝对不可能！我的药绝对没有问题，是他自己身体本就有问题。怎么样？可有好些？果然好多了。江小姐，您这丹药就是神药啊！多谢江小姐救命之恩。若要避免二次感染，还需施主佩戴面衣。我也来一个。给我来个。那也给我来一个吧。简直不可能！怎么会这样？江明月，你江百中，你滥用剧毒药材，残害百姓性命，该当何罪？只要大家严格佩戴面衣，我保证不出7日，城中疫症全消。狼心狗肺的畜生，害人命的药竟然要卖100文！要不是江小姐在，我们都没命了。皇上要是知道他如此草菅人命，还封他为侍郎，那不得将他五马分尸了才行？是他！四殿下，这药方是江明月给我的，这谋害百姓、犯下死罪的也是他。四殿下，我只是一时急功近利，才会冒用了江明月的药方，但是我绝无害人之心啊！还望殿下明鉴啊！江百州，我等的就是你自己承认。呸！偷江小姐的药方治异，方才还如此羞辱江小姐，怎会有如此厚颜之人？他虽是欺世盗名，但毒药方确实不是他的。江小姐，你是不是欠我们一个解释？四殿下，毒害百姓扰乱之意是重罪，陛下命我们带走江小姐彻查。我相信明月不会做残害百姓之事。江百州的药方确实是盗用我的。四殿下，人犯已经承认，还望您别再为难我们。走。慢着，谁说我的药方是毒药？哼，江明月，那么多百姓喝了你给的药，都口吐鲜血，你还有什么好抵赖的？这怎么可能？江百州，你连药材的药性都不懂，也敢妄用我的药方？诸位，这药方中有几味大补的药材，是寻常百姓人家一辈子也见不到的。虽然药效迅猛，但你们的身体虚不受补，体弱者便会暴毙而亡。唯有以板蓝根等药材为辅，方能抑制药性。原来如此，江百州这个伪君子，沽名钓誉之徒，偷盗江小姐药方，害人性命，简直死不足惜！给我打！给我打！打他！阿月长大了，3言2语就骗得江百州说了实话。若无燕群哥哥搭戏台，我这戏唱得再好，也没有用武之地。贱人，你竟然害我受奇耻大辱，来日我必将你千刀万剐！江翰林，冒用旁人之意之责，祸乱百姓，此等重罪，您还是亲自向皇上陈情吧。不，我没有。带走！快回相府，去请我爹来救我！请我爹来救我！我有一个好消息，你先说。才短短1日，京都4角难民们的疫症好了大半，不出3日，这场瘟疫应当就能彻底消失了。阿月，我就知道你能做到的，如此短的时间内就能解决疫症，就算是朝中的肱骨之臣，也不可能实现。那4殿下有没有什么奖励啊？自然，我的人已经找到了江夏。真的？爹爹在哪儿？你快带我去见他！爹爹在哪儿？你快带我去见他！阿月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已经安排了快马，最迟3日便能将江相送回。 3日后是河宫夜宴，前世的这天，江百州利用我留下的诗词，在宴上出尽风头。皇帝不仅给他高官俸禄，还赐婚于他。可我一步登天，
说此时拆穿他的身份，定将他生不如死。阿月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不吭声啊？疼不疼？我更心疼你被曾经珍视的家人赶出相府，你也很难过。弃我之人，从来不是我真正的家人。3日之后，是人是鬼，我都会让他们在阳光下化为灰烬。殿下，您与江小姐联手之意初见成效，皇上特召您进宫论功行赏。太好了，去吧，燕群哥哥。我一定会向父皇要个封赏，恢复你的身份。江小姐，皇上在东市口当着全城百姓严惩江百州，你也可以去看看。江百州盗取他人治邑方，残害百姓，所降其官职，杖责80，以儆效尤。打！爹，祖母，救我！相府嫡子打一个下人的女儿，却让我受此大辱，来日我必将百倍向你讨回来。江百州，这还只是个开始。爹爹，祖母，母亲近日总为哥哥的事情夙夜难寐，我去医馆为他买副汤药。去吧。儿啊，我们江家就剩百儿这一根独苗，给我杀了江明月，替他报仇。娘，你放心，百州是我亲儿子，我必然不会让他受委屈。明月姐，雨嫣，怎么是你？母亲让我给你傍身的银两，你被逐出相府这几日，可有地方住？有没有受苦啊？我还将百州受陛下责罚，你不怪我。百州哥哥受罚是他自己做错了事，跟明月姐你无关。不愧是我的亲妹妹，在坏人堆里也没有长腕。亲妹妹，小心！怎么还有一个？主子说了，江明月身边的人一个不留，上！雨嫣，明月姐，我跑不动了，你快走！不，要走一起走。跑啊！看你们往哪儿跑！快走！快追！快走！你的台气怎么会跟我的一模一样？因为我们才是亲姐妹。所以江百州才是那个下人的儿子。既然爹爹知道这一切，为什么不向大家坦白你的身份，还要纵容江百州继续害你？因为他也不是真正的爹爹。我知道你不敢相信，起初我也怀疑过自己，因为他们实在长得太像了。但爹爹是文臣出身，惯用右手，那日他回相府，我却发现他惯用左手。说你想验证，并不难。这有血迹，他们就在附近。你先走，他们的目标是我。既然他们的目标是你，那我就更不能走了。刚刚是你救了我，这次换我来救你。贱人，看你这次往哪跑！我是相府嫡女江雨嫣，看你们谁敢动我！我爹爹是当今丞相，说你们敢动我一根手指，且看他会不会把你们这些杂碎对位高。他手里的玉佩跟江翰林的一模一样，万一我们真误伤了相府千金，走去找江明月。有我在，你们谁也别想伤害明月姐！贱人，少大哥，你找死！明月姐，我能为你做的只有这些了，希望你能安然无恙，躲过这一切。你舍命救我，我又怎么会丢下你不管呢？我从小到大，还从来没有人这么坚定的选择过我，对我好过。明月姐，无论你是不是我的亲姐姐，我都一定会帮你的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我先送你回相府。哎呦，爹，江明月那个白眼狼，他罔顾我们相府的养育之恩，竟丝毫不给我留情面，
害得我被皇上责罚，您可千万不能放过他啊！啊！哼，安州放心，那个小贱人活不过今晚。珊珊，但爹爹是文臣出身，惯用右手，我却发现他左臂肌肉发达过右手，说你想验证，并不难。难道明月姐说的都是真的？父亲，我特意给兄长熬了止痛化瘀的草药，兄长赶快趁热服下吧。还是我们雨嫣懂事体贴，一看就是我们相府大家闺秀，比那个江明月强了不知道多少倍。我来吧。都怪我，总是笨手笨脚的，什么也做不好。罢了，你先出去吧。明月姐说的没错，她惯用左手，根本不是福气。老爷，两个人都死了。什么？两个都死了？杀害姐姐的人果然是他们父子派去的，我一定要找到证据，帮明月姐恢复身份。爹，您失踪又意外回府后，对百儿的关心比从前20年的都多，百儿定不会让爹爹失望。我们可是亲父子，我不关心你，关心谁呀？阿月，谁把你伤成这样？我定将他挫骨扬灰，给你赔罪。清风老爷子殿下也有这样阴狠的一面吗？为了你，哪怕手染鲜血，化身阎罗，也在所不惜。江百舟比我伤重1000万倍，皮开肉绽，挫筋裂骨，怕是粤语都下不了床。又是相府之人，我就不该留他们到今日。别走，我痛。伤口拖延得太久，血都已经变黑了。说再不处理，你这胳膊就要不成了。刚刚我就是在处理的，四殿下忽然进来打断我，你得补偿我。你给我，给你什么？给我处理一辈子的伤。是我没有信守承诺，又一次让你受伤了。四殿下不必自责，这伤是我故意为之。你可曾听说过苦肉计？区区小伤换取我妹妹的信任，很值得。你疯了！你怎能以伤害自身为筹码？阿月，你可以试着相信我，不必事事逞强。当你把爱刻在我心间，让我的心只为你泯灭。当天地沦陷，我还能劫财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江明月治意有功，封赏良田100亩，珠翠10箱，金银1万两。江小姐，快领旨谢恩吧。恕明月僭越，明月还想向皇上再请一道圣旨，2日后的河宫夜宴，明月也想进宫庆贺。哎呀，咱家正要跟您说呢，圣上倚重江小姐才学，特赐您腰牌，随意进出皇宫。前世江百舟之意有功，皇上赐他腰牌，出入皇宫，他却借此便利接近公主，还拿我写的诗书讨公主欢心。这辈子我不会让他再侵占我半分功劳。殿下，您既然已经找到了江相，为什么不把真相告诉明月小姐？阿月与江相从小亲近，若是被他看到了江相面目全非的样子，心中定然难受。可你已经答应了江小姐，3日后必把江相带回。可短短3日，如何能让江相的身体和容貌都恢复如初呢？是不是陛下身边的王公公啊？他是不是来传旨，说陛下已经原谅了我啊？说话呀，是不是啊？陛下说您心术不正，连治灾治策都要冒用大小姐的，从前不知占了大小姐多少好处，所以下旨让您闭门思过，连几日后的河宫夜宴您也不得参加。我的功名和我的成就都是靠我自己努力得来的，跟江明月那个贱人没有任何关系。陛下怎么能这么揣度我呢？公子失言，公子失言。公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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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来明月小姐房里干什么？公子，
去把这些拿去送给公主。去啊！好。之前我拿江明月写的诗去讨好公主，使得公主对我芳心暗许。这次她一定会帮我在夜宴上重拾圣上青睐。能写出这般旷世佳句，不愧是我莫非您看中的男人。除了这些诗，百郎可还有什么话让你带给我？公主，求求您帮帮我家公子呀！相府那个假千金被我家公子赶出相府之后，对公子怀恨在心，他设计陷害我家公子，害他在陛下面前失言呀！找死！阿燕，我好看吗？阿月生的美，穿什么都好看。对了，你怎么不叫我燕泉哥哥了？因为阿月不想做你妹妹。今夜河宫夜宴，京中5品以上的官员及其亲眷都会前往宫中庆贺，我自然要穿得美艳一些，不给你丢人。哦，对了，阿燕，爹爹怎么样了？他能赶在宫宴结束之前回来吗？我能护他性命周全，可他容貌尽毁，若要复原，恐怕需要时间呢。可若是这脸毁了，谁还知道他是真的江丞相？明月小姐的身份，岂不是没办法证明了？陛下大人，3日之内可有法子治好他的脸？放心吧，答应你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做到的。谢谢你，阿燕。乖，我一会儿还有事情，只能你自己先行进宫了。江明月，如今你已不是我相府的千金，还有何脸面以我相府的名义来参加宫宴？谁告诉你我要以相府的名义进宫？江明月，此次宫宴邀请的只有5品以上的官员及其亲眷，你既与相府断亲，怕是连宫门都进不去吧？香爷好福气，抢了个好孩儿，为陛下分忧，往后怕是整个相府都要平步青云了。江明月，你看到了吗？这便是你和我之间的差距。就算我暂时失势，可依旧受万人吹捧敬仰。哦，差距吗？哦，差距吗？明月小姐志业有方，名声大噪，实乃相府的福气呀。江小姐的面衣保住了我儿性命，以后你就是我们家的恩人，相府有何吩咐，我们定当赴汤蹈火。夫人误会了，我已经不是相府的千金了，所做之事也皆与相府无关。江明月并非我相府血脉，只不过这些年靠着在相府长大，耳濡目染，这才侥幸治好了这次疫症。各位若是还有什么问题，问我便好。江小姐，今日的河宫夜宴，想必江小姐也准备大展身手吧？不知江小姐准备的是歌舞还是琴艺呢？作诗，作诗，那不是江公子的专长，他可是素有京都诗圣之称啊。旁的倒也就罢，可若比作诗，恐怕无人比得过江公子啊。我有什么好怕？江明月留下那些千古佳句，都已经被我占为己有。他这么短时间内根本无法再做出那么多的好事。百儿放心，这贱人口出狂言，怕是连宫门都进不去吧？哼！站住！家父乃丞相江红。江某提醒各位一句，千万别站错了队啊！一个被相府逐出门的下人之女，身份卑贱，粗鄙不堪，连宫门都进不去。诸位讨好她，能有什么好果子吃啊？哎，江小姐，要怪只怪你命数不好，不是相府的血脉。命我偏不认命，不论我是什么身份，我都要把命牢牢掌握在自己手里。江明月，还傻愣着在这干嘛呀？就算你再眼红，也没有资格进这宫门。赶紧滚，否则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有这个能进了吗？天子令，可以随意出入宫门的天子令。江明月，你怎么会有这个？江明月，伪造天子令可是杀头的死罪，你确定要为了跟我置气，连自己的命都搭进去吗？现在看清楚了吗？天子令是陛下亲赐，他许我任意进出宫门，我根本无需仗相府的事。我不像有些废物，需要借家族还有妹妹的事来满足自己那一点可怜的自尊。
江明月江小姐，菲宁公主有请。前世江百舟侵占我的诗词，为菲宁公主所喜，有了公主的助力，她在朝中如日中天。唯有让她丧失公主的庇护，才能将她彻底踩死。有劳姑娘带路。公主正在小憩，劳烦江姑娘在外等候。公主，奴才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把江明月带过来了。得罪了本宫的人，还想在宫宴上出头冒尖，今日我定要挫挫他的锐气，给百郎出口恶气。可是公主醒了，公主召见你是你的荣幸，岂有你催促的道理？我已经等了4个时辰，宫宴眼看就要开始，既然公主并非真心召见，那我就先行告退了。大胆！没有公主的命令，你想往哪儿走？皇上赐我令牌，要我进宫参加宫宴，便是公主也阻拦不得。本宫是拦不得，但你伤了本宫的人，本宫便饶不得你。给我打，打死了，本宫去向父皇交代。我本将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沟渠。江明月，你在乱七八糟念些什么？别以为公主喜欢诗，你随便乱念2句就能保命。公主喜欢的是江公子所做的绝句，不是你这种垃圾能写出来的。上，快上啊！没事吧？没事。江明月，你怎么知道这首诗？这是百郎写给我一个人的，绝对不会有第3个人知道。张姐，他是我的人，我曾立誓，谁若伤他，我必千百倍奉还。这次斩的是侍卫们的脖子，若下次张姐的手再伸到不该伸的位置，斩的是什么就不一定了。公主若想知道方才问题的答案，一会儿夜宴上便能揭晓。皇上如此宠爱公主，你就这么堂而皇之杀了他的侍卫，不怕日后他与你为难吗？怕？敢碰你，该怕的人是他。明月，我说过，为了你，我可以放弃一切。可倘若是那个位置呢？没有任何东西能比得上你在我这里的分量，包括那个位置。前世我能让江百舟仕途通畅，今生也一定能帮阿言得偿所愿，登上那个位置。对了，江百舟写给菲宁的诗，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那些本来就是我写的。那你怎么从来没有给我写过？以后给你写100首。哼。如今你乃戴罪之身，陛下看在公主求情的面子上，才让你参加今晚的宫宴，切莫轻举妄动。父亲放心，菲宁公主已经帮我拦住了江明月那个贱人，她绝对没有任何机会再来宫宴上生事。今日当着文武百官的面，就是我在陛下面前证明自己、重获圣心的最佳时机。罗袖动香，香不已；红渠袅袅，秋烟里。陛下，微臣一时情不自禁，作诗2句，搅了陛下雅兴，还望陛下恕罪。江公子才华横溢，随口一作便是绝句，重获圣心也是迟早的事。好诗，好诗啊！江翰林有此等才学，朕又怎会治罪呢？陛下，微臣今日闭门思过，作诗数10首，以明己志。江翰林的诗1首便可青史留名，才短短几日，他竟做了数10首，莫非他是仙人下凡？此等才学，若为国效力，必定大有可为啊！还好江明月那个蠢货这些年做了足够多的诗词。父皇，快来，宁儿。父皇，江公子这么厉害，您何不恢复他的官职，让他在朝堂中为父皇继续效力？父皇，女儿看中的人从未有错，您就答应女儿，让江公子官复原职，不晋升他的职务。
好让他有更多机会为父皇和朝廷效力啊！好，好，好，朕就依你，赴江百州的官职。罗袖洞香，香不已。青云岭上乍摇风，红渠袅袅秋烟里，嫩柳池边出浮水。好对子，前后2句平仄工整，简直就像一个人写的。以前只知江翰林作诗一绝，竟不知江小姐也有如此才华。老四啊，明月还有作诗之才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朕呢？回父皇，明月他不喜张扬，也从不居功自傲。不过这2句诗风格一体，像出自一人之手。你们当中莫不是有人冒用他人诗句，骗到朕头上来了？皇上，明月从小跟我最是亲近，所以作诗自然是承袭了我的风格。江明月，看在相府将你养大的份上，你若是要说出实情，就是牵连全家一起去死。兄长，你一人死便足矣，何必带上全家？皇上，兄长既然说我作诗是跟他所学，不如让我跟他玩个对诗游戏。江明月，这里是皇宫，岂容你借阅撒野！皇上，微臣教女不严，这就把丢人现眼的孽障带下去好好管教。江明月，你想怎么玩啊？古有曹植7步作诗，不如我们就以7步为限，现场作诗，谁做不出，谁就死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江明月离开相府前留下几百首诗，都被我撰写下来，送给公主。这么短的时间内，他怎么可能做出比我更多的诗？江明月，我四皇子护着又怎样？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父皇，女儿好久没看过这么刺激的赌诗了，你就答应他们吧。既然你们都同意，那朕就给你们做个见证。去把我殿内百郎所写的诗句通通拿来，趁人不备塞给百郎。是。不好了，春喜宫走水了！公主不好了！宫里所有的器物都被烧毁了，包括那些诗。什么？走水了？春喜宫走水，兄长慌什么？赌约既定，莫不是你想反悔？江明月，江小姐，妃宁公主有请。唯有让江百州丧失公主的庇护，才能将她彻底踩死。劳烦姑娘带路。皇上，公主宫中走水乃是大事，不若暂停宫宴，先去救火。救火乃是宫人们的事。明月说的对，赌约既定，便不能中断。兄长若是脑袋空空，不如让明月先行。明月，还是让兄长先来吧。兄长给你个活命的机会，只要你在我这诗做成之前，当着陛下的面向我磕头行礼，说你错了，我就废掉赌约，饶你一命。用不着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好诗啊！好诗！遍观整个大楚，除了江公子之外，还有谁能在1步之内写出这样的好诗句啊？江小姐未免也太自不量力了，今日怕是要葬身在这宫廷之上了。什么1步成诗？这分明是我7岁那年于梦中梦见4日朝录下的诗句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是。高处怎么来着？就算江公子没有做出下半句，也足够赢过江明月了。江明月这个蠢人，怕是1句也做不出来。明月，你要是现在认输，向你兄长求饶，或许还来得及。刚才他所做的诗句，是朕这数十载来见过最好的诗句。认输，陛下，明月可以认下一切，唯独不知输字怎么写。高处不胜寒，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？江公子做不出的诗，居然又被他对上了。转朱阁，低绮户，照无眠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兄长，你输了。是兄长自己履行赌约，还是我来帮你？看来兄长是想我来送你一程。
兄长，赌约不是你自己答应的吗？七尺男儿怎么被吓成这样？江明月，刚刚的事定是你不知何时看了江公子所作才吟诵出来的。可是我们刚刚说的是现场作诗，你说我之前就看过，莫不是江百舟黔驴技穷，拿以前写的诗出来充数吧？你胡说什么？百舟给我写过上百首诗，他怎么可能拿以前的诗充数？分明就是你恬不知耻，冒领江公子的诗句。公主，我的事情你是知道的，你可一定要帮帮我，我真的不想死啊！江明月，你在父皇面前口出狂言，欺世盗名，今日本宫就要杀了你，肃清宫廷。江明月，你胆敢谋害本宫，我只为自保。够了，妃娘！为了个男人疯疯癫癫，损我皇室颜面，像什么样子？退下！江明月，你有什么证据证明刚才所做那后半阙诗是你自己所作？陛下，江明月是微臣从小看着长大的，他久居深闺，书都没读过几本，又哪里会作诗啊？微臣可以作证，那后半阙诗定是他不知何时听了百舟所作，默默记下的。江明月，你可知欺君罔上是杀头死罪？你们一家人是拿朕当猴子耍吗？来人！皇上，明月无需自证，因为普天之下能够七步作诗的人只有我一人。皇上若不相信，明月可以为在场任何一位撰写诗句。为现场任何一位撰写诗句，就连江公子都不敢保证自己能做到，江小姐的口气未免太大了。以人作诗，这倒是新鲜。看在老四的面子上，朕就让你试试。那既然沾了四殿下的光，那明月的第一首诗句便为四皇子而作。那你怎么从来没有给我写过？落日一点如红豆，一把相思写满天。最是凝眸无限意，似曾相识在前生。江小姐与四皇子从小青梅竹马，两人的缘分想必是前世就已注定。这诗句太美了，皇上若不给江小姐和四殿下赐婚，恐怕很难收场啊。这句诗倒是叫朕想起故去的皇后，朕又与她在哪一世能重逢？江小姐诗作这么好，确实没有冒用江翰林诗句的必要。难道这不会作诗的人真的是江翰林？情诗有什么难的？江明月，你不是会看人作诗吗？那你现在就给我和爹作一首。你确定你要我为你们俩作诗？哼，江明月，你莫不是做不出来了？你如此故弄玄虚，败坏你兄长的名声，可谓恶毒至极。你这种人就该身败名裂，不得善终。给你们的诗我已经做出了。官仓老鼠大如斗，见人开仓亦不走。见而无粮百姓饥，谁遣朝朝入君口？江小姐这是在说江公子是贪官啊！你近日议政4年，江公子还高价售卖制医药呢。看来江公子跟硕鼠无异。何止啊！如果江百舟的诗都是抢了江小姐的，那他就是欺世盗名的强盗。你放屁！幼而不孙弟，长而无庶焉，老而不死是为贼。父亲，江明月，就算你是被下人故意报错的假千金，可父亲毕竟养育了你10几年，你怎么能写这种恶毒的诗句来骂他呢？就算江公子再不是，可江丞相他也是清正廉洁的好官呢。江小姐怎么连他也一起骂？江小姐虽然在诗词歌赋上有经世之才，可未免也太狼心狗肺了，对养育自己多年的父亲竟然如此不敬。陛下，大楚以仁孝治国，江明月他不孝不悌，对父亲不敬，还请陛下严惩啊！你也配让明月敬重？江明月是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为了替他说话，礼义廉耻你都不顾了？还是说你跟他一样，连这个做父皇的都不放眼里了？儿臣并无此意，只是此人并非抚养明月20载的江丞相。你说什么？带江相，带江相。江相不是在这儿的吗？难道世上还有另外一个江相？江明月，你又在耍什么把戏？爹，爹，微臣江红参见陛下。这到底怎么一回事？怎么会有2个江相？陛下，微臣南下赈灾路上遭到贼人的伏击，意外坠崖，与朝廷失去了联系。等微臣养好伤势，历经万难回到京都，却发现自己的身份已经被人给冒充了。血口喷人，明明老夫才是真正的江红。陛下，老臣为官数10载，深得陛下信赖。
此人冒充微臣身份，居心叵测，定然是要祸乱朝纲啊！老四，你说这个才是真的江丞相？父皇，儿臣在回城路上的难民堆里，偶然发现了江丞相，他手中持有父皇您派遣的赈灾的文书，所以我才能确认。果然是朕的印章，这份文书是真的。冒充忠臣，祸乱朝廷，罪无可恕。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！等等，陛下，陛下，仅凭一份文书，无法判定我父亲的身份。爹爹前些时还用免死金牌救了我的命，若是让我这个亲儿子来说，我身边的这位才是我的爹爹。朕倒是有一个好办法，能证明谁才是真的江相。1年前，朕曾经与江相在御花园中下棋。2位爱卿可还记得当时那场对弈，到底谁赢了？那一局是爹！父皇，江丞相他重伤未愈，所以思虑往事，才会体力不支晕倒。你们把江丞相带回去休息。是。这个狡猾的老东西，那就你先说。旁人用过的伎俩，你再用，未免也太过愚笨了吧？既然爱卿想不起来，那就去御花园中跪着。什么时候想起来了，什么时候再起身吧。谢陛下，微臣这就去。不是这，爹，陛下，微臣也先去帮父亲回忆回忆。兄长莫不是忘了我们的赌约？兄长莫不是忘了我们的赌约？那个，父亲身份成谜，我这个做儿子的，就算是死，也得等他们。真的杀了！以前杀人，天哪，他怎么敢动手啊？这丫头经才绝艳，手段却对，真嫁给了老四，该不会连老四也打了？兄长放心，等你死后，我自会为你受旨，告诉你谁才是真正的父亲。皇上，明月已履行了赌约，至于他是死是活，就全看天意了。这丫头也太狠了！民女告退。别装了，快起来！果然还是明月小姐厉害。别说你这腕上没有我爹爹的伤疤，更何况我爹爹是个文人，怎么可能随身携带这么多暗器？你快说，我爹爹他现在究竟在哪儿？明月，我不是有意要骗你，我只是……是不是爹爹他现在情况不好？你快带我去见他。好。姐夫，是我，雨嫣。雨嫣，你怎么来了？明月姐，我在相府里发现了一些线索，特意过来找你的。刚好我们要去看店，我们边走边说。好。明月姐，我好怕，相府现在已经乱成一锅粥了。把这哥哥中箭后，半死不活被抬回府里，祖母在佛堂里跪了半夜。菩萨在上，保佑今晚夜宴上，明月姐一定可以逢凶化吉。河宫夜宴本是我孙儿展露才华的好时机，却被那江明月陷害，中了一箭，生死不明。菩萨保佑我孙儿逢凶化吉，度过这次难关。
当初是我立的规矩，大房夫人生不了男丁就不能为正妻，这才有机会让百儿和雨嫣替换。要是百州因此而丧命，我绝不会原谅自己。老夫人别担心，少爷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百儿可是江家唯一的男丁，他的命是多少丫头片子都换不来的。老二多年流落在外，那都是因为老大当初见死不救，把他赶出了家门。我这当娘的向来公正，当然要向老大讨点利息。公正？他所谓的公正，就是害父亲骨肉分离，害你流落在外，吃了20年的苦。祖母走后，我去查阅了族谱，父亲确实有个异母同胞的孪生兄弟，20年前因为滥赌变卖了祖产，父亲知道后就把他赶出了江家。原来是孪生兄弟。是啊，难怪能跟父亲长得一模一样。王爷，我们到了。到了，走吧。走。爹，女儿来了，真的是爹。我的人找到江相时，他就困在进城的流民之中，脸上有伤，嗓子也被毁了。爹，姐姐，到底是谁把爹爹害成这样的？你可一定要替他做主啊！能下这种狠手，毁人容貌的，除了深仇大恨，便只有一个目的：脸毁了，就永远不会有人认出爹爹的身份。姐姐，你是说冒充父亲之人是想斩草除根，彻底代替爹爹的身份？明月，爹，你醒了。阿月，我去请医生来。爹，明月，是我，爹，这是妹妹雨嫣。你们都知道了。为父有今天的境遇，都是老天报应啊。我想问问你，当初在我刚出生的时候，到底是谁把我跟江百州互换了身份？是为父，这个黑心干的父亲。雨嫣，你你知道我这20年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吗？因为我不是亲生的，养母苛待欺辱我，从小把我当牲口一样对待。养母酗酒，每每喝醉的时候就去滥赌，赌输了不顺意，便殴打我一顿，拿我撒气。有一次，他喝得烂醉如泥，我在他醉话中，我才得知了身世，我这才拼死逃了出来。我以为我找到了父母，就是找到了靠山，却没有想到当初亲手把我送入魔窟的人，却是与我血脉相连的亲人。雨嫣，为父对不起你。爹，早知道我是多余的，我当初就应该死在乡下，现如今也不会生出这么多事端来。雨嫣，明月，明月，爹，随雨嫣去吧，终究是为父对不住他，他心里恨父亲也是应该的。爹爹此事确实做得不妥，若当年被换之人是我，想必我心中的怨气会比雨嫣更深。给他一些时间，让他自己想清楚吧。明月，其实为父现在更担心的是你。我听四殿下说，江百州诬陷你是相府的假千金，并联合冒充为父之人将你赶出了相府。接下来你准备怎么做呀？自然是揭穿那对假父子的真实身份，让他们把欠我们江家的、欠了爹爹您的，统统还回来。父亲支持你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父亲也会在朝堂上替我的女儿作证。为父已经对不起雨嫣了，绝对不会让你再出半点差池。好的。刚刚你妹妹哭着出门，我担心她出什么事，就让文琪先送她回相府了。阿燕，你又帮了我一次，你救了爹爹，就等于救了我的命，我都不知该怎么谢你了。阿月，我们之间本就不分彼此，更不用说什么谢谢了。那阿月还有一事想请你帮忙，但是无妨。你明天去
昨晚你交代的事，我已经打点好了，一会儿我们分头行动。你也来看本宫的笑话？公主千金之躯，谁敢看您的笑话？都是因为你，都是因为你诬陷百郎。现在京中流言四起，说百郎的世子和功名都是出自你一个女人之手。现在京中人人都说本宫眼盲心瞎。现在京中人人都说本宫眼盲心瞎，看上了一个欺世盗名的废物。江明月，你告诉本宫，白狼送给我的诗，真的都是你写的吗？在公主的心中，早就已经有了答案，不是吗？否则也不会如此的消沉买醉。我曾有幸参加公主15岁的击击礼，那年你意气风发，打马走御街，曾放出话曲：此生绝不嫁人，不困于后宅斗争。你鼓励女子入朝为官，气度开阔，实属当朝女子典范。江明月，别以为你恭维本宫2句，本宫就会忘记，本宫落到今日这般地步，是因为谁？明月并非恭维，明月钦佩公主的胸襟，更不忍看公主因为一个垃圾一直消沉下去。明月言尽于此，公主自己好好想清楚吧。江明月，是本宫小瞧你了，你做人同你做事一样，都是极好的。今日你帮了本宫，来日本宫必定会报答你。儿臣请父皇为江相一家做主，彻查江相被冒充一案。你想让朕怎么做主啊？江相，皇上让您自行回府。公公，可是皇上相信了我的身份。是相府公子身中一箭，失血过多，皇上怕你见不到江公子最后一面，特意让您回府一趟。什么？3日后，皇上再请江相和另一位江相一同前来乾清宫辨认。皇上说了，必将假冒之人碎尸万段，以儆效尤。飞宁刚差人送来了江百舟先前卖官让他善后的证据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前不久你们还势同水火，怎么现在他就愿意帮你了？秘密，这是我们女子之间的秘密。你以后不会用这样的方法来对付我吧？那就要看四皇子的表现了。所有辜负我的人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。殿下，殿下，这次真是要紧事，相府出事了。百舟，儿啊，你可回来了，快看看白舟吧。百舟，慢点儿。爹，我就知道我儿福大命大，定能逃过此劫。相爷，公子的伤并不致命，只是斩断了筋脉，恢复时会无比痛苦。江明月那个贱人，他就是故意的。他赐我那一剑，就是为了让我颜面尽失，受尽折磨。此仇不报，我江百舟誓不为人。百舟，你还有伤别动怒，你放心，3日之后，为父让那江明月用命来给你赔罪。皇上要彻查你们的身份，你不如出去避避风头。哼，我就是当朝丞相江红，何须避？待我那哥哥一死，我就能彻底取代他。雨言，快去把这些送给明月，让他出去躲躲，等你爹气消了再回来，兴许还能保住一命。娘，其实爹已经不是……娘知道，他不是你爹。
一个人的性情再怎么改变，也不可能将几10年来的生活习惯都改掉。我与你爹是少年夫妻，又怎么可能会认不出来他呢？那你为什么不早点把真相说出来啊？你爹最是孝顺，江府中光靠他，可主事的一直是婆母。既然婆母认定现在这个就是你爹，我一个势单力薄的妇人，又如何与他们抗衡？何况我还有你要护着。娘，雨嫣也可以像姐姐一样保护你。我们去找姐姐，把真相禀告给皇上。走。你们想去哪儿？我跟雨嫣说想去看看百儿。哎，站住！不要！你们母女把老夫当成傻子耍吗？去看百儿，哪里需要这些东西？听马夫说，昨晚去了四皇子的宫外别院，找了江明月。要是如实告诉我，江明月将那个冒牌货藏在哪儿了，为父自然会好生待你们母女。我不知道。你撒谎！有什么你冲我来，你别伤害我的女儿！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来人呐！救命啊！去望月别院找明月姐，就说相府出事了。是。你干什么？你别碰我！为什么不能碰你啊？我们可是夫妻呀！况且以后陈相府一切都是我的。走，娘！不知死活的小贱蹄子！今天我要好好收拾你！娘！你个小贱蹄子！别动我的女儿！让开！夏雨嫣，你母亲变成现在这样，受这么大的伤，都是因为你心里难道一点都不愧疚吗？雨嫣啊，咱们才是一家人，你何必为了江明月那个外人伤害自己的家人呢？哎，听话，告诉爹爹，江明月到底把那个冒牌货藏在哪儿了？开门！我要见雨嫣。姐，你终于来了。江明月，开门！我要见雨嫣，再不开门我就砸了！开哟，门！大小姐啊，您不是已经跟相府断亲，老死不相往来了吗？当初话说的硬气，这会儿在外受了苦，想反悔啊？门儿都没有！相爷说了，以后相府大门绝不允许你踏入半步，好吧？慢着，说是本王要见呢。四皇子，姐，我在这！给我回来！姐，我在这儿！阿爷，我好像听见雨嫣的声音了，我担心，我们快点进去救她出来。好。既认识本王的脸，还不赶紧进去通报？是。丞相，四殿下纵使皇亲贵胄，也没资格强闯我这丞相府邸吧？我受雨嫣之邀，特来相府接她一叙。就算我与你们已经断亲，相爷也该不会连这个机会都不给我吧？相爷若是如此不近人情之人，连女儿家的叙话都容不下，想必父皇也不会让他做到今天这个位置吧？哼，殿下不必威胁老臣，雨嫣今日不在府中。你说谎！我刚刚明明听见了她的声音。本相还能骗你不成？殿下若是不信的话，大可进去搜查。不过这强闯重臣府邸、跋扈作乱的名声，不知殿下担不担得起啊？相爷的话，我自然是相信的。既然如此，我们改日再来拜访。哎，站住！雨嫣，我来接你了，雨嫣！别喊了，雨嫣！我都说了，他不在府中。明月姐，雨嫣，江丞相，这就是你说的不在府中吗？动用私刑虐待自己的女儿，你简直畜生不如！这伤不是爹爹打的，是我自己摔的。雨嫣，你别怕，有我和阿燕在，谁也不敢再伤害你了。谢谢明月姐的一番美意，
但相府是我家，家人又怎么会伤害我？四皇子江明月都听到了吧？雨嫣是我的女儿，我又怎么会动手打她呢？二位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请吧。雨嫣那个样子，分明就是受到了胁迫。正是因为如此，你才更不能自乱阵脚，被抓到把柄，影响3日之后丞相身份的证明。糟了，那个假冒父亲的畜生，他该不会比雨嫣供出父亲在医馆的藏身之所吧？他父亲就危险了。我们走。爹，爹！你放心，如果江相真的被人劫走，哪怕豁出这条命去，我也会帮你找到他。你们在说什么豁不豁出去的命啊？爹，爹，你去哪儿了？女儿还以为你吓死女儿了。以为什么呀？以为爹爹还像以前一样被奸人所害？四殿下已经调动了自己的亲卫，守在这医馆周围，一般人根本近不了爹的身。既然爹爹没事，那便好好休息，养足精神。3日之后，揭穿那个冒牌货的真面目。看来是我们错怪雨嫣了。她性子虽弱，却有自己的坚持和底线。只是他没说出江相的下落，我怕假江相不会轻易放过他。谁？雨嫣？相府的那个假爹，逼我供出爹爹的下落。我若不说，他便拿娘威胁我。娘拼了命，才为我争取一些时间，逃出来找你。一群畜生，登堂入室，霸占我们相府的身份。我一定会为爹爹，为你们讨回这个公道。姐姐，你放心，雨嫣知道清楚，无论当年的事情如何，雨嫣都不会供出爹爹的下落的。不，你要说，我要你在那个冒牌户面前说出爹爹的下落。哎呀，我的儿啊，这伤还没有好，怎么就下地了呢？爹，我听雨嫣妹妹说，她从江明月那里掏出了冒充您身份之人的下落，儿子也想帮爹出口恶气。哈哈哈哈！他们父子俩真是心有灵犀，想到一块儿去了。今日也是为父与皇上约定，拆穿那冒牌货身份的期限。若是能让那个冒充为父身份的人神不知鬼不觉死掉的话，那便事儿多了。父亲放心，等待我找到那个冒充你身份之人，我定将他扒皮折骨，凌迟处死，给您泄愤。兄长重伤未愈，当真要骑马颠簸。妇人之见，终究是难成大事。我是去给父亲做大事的，只有解决了父亲的心头之患，我相府100年基业才能稳固。是雨嫣不懂事了。雨嫣听明月姐说，他们为掩人耳目，入宫会走山间小路。明月姐每次上路都会在马车上系上摇铃，图个好意头。看见这摇铃，便是看见冒充父亲之人的车驾了。这倒也是，江明月那个贱人还在相府时便有这个习惯。若我此次事成，我会求父亲去给你求一个好人家，就当做对此次的嘉奖了。这可是父亲以后要坐的车驾。正是，二小姐。一路辛苦，好好照料我父亲。多谢二小姐。图个好意头。是。原来你故意让你妹妹暴露的，并非为父的行踪，可你又怎么确定那假冒之人一定会走你说的林间小路啊？此事就是四殿下的手笔了。出什么事了？啊，回丞相，前方有落石拦路，清理起来可能要费半日功夫。半日？那岂不是要耽误本相面圣，证明身份？走小路。哎，是。又怎么了？哎呀，回丞相，小
的斧头男人啊！哪驴上磨屎尿多，快去，耽误了本相的大事，扒你的皮！好。江雨嫣果然没撒谎。这，百珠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果然是与爹的长得一模一样，难怪连皇上都分辨不出来。还愣着干嘛？上！你够啊！百珠，你干什么？我可是你亲爹，早上咱们刚说完话呢！我还是你祖宗呢！我今天就打死你这个冒牌货，给我爹出口恶气！让你冒充我爹！老臣江红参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皇上，上次御花园棋局一别，老臣心中甚是挂念，不知老臣还有没有机会与皇上下完那局未分胜负的棋局啊？江丞相，真的是你啊！老臣无能，若非靠女儿明月和四殿下的扶持，怕是没命再见到皇上了。谁这么大胆子，竟敢暗算我朝重臣？江丞相，你快上前来，让朕看看。让您受委屈了，爱卿放心，朕这就昭告天下，还你身份，并调查害你之人，严惩不贷。皇上且慢！母亲，别叫我母亲，这个才是我儿子。皇上，老身就只有这一个儿子，却被歹人冒充身份所害。你瞧他满身的伤痕，定是有人要杀人灭口，取而代之。您以为我是女儿身，轻贱我、侮辱我，我都可以看在您是我父亲生母的份上，不与你计较。可同样都是儿子，你为什么对我的父亲就要这么的狠心？你还配为人母亲吗？江明月，你不过是一个相府的养女，你有什么资格就祖母说这种话？你不过是一个相府的养女，你有什么资格就祖母说这种话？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只有无能的人才会打女人。皇上，老臣这一身的伤皆是证据，定是有人心虚，怕身份暴露，所以想杀老臣灭口啊！不愧是能冒充我父亲的身份这么久，颠倒黑白的手段更是一流。你这一身的伤，分明是劫杀我父亲未果，被江百州错认所致。江百州，明月所言可属实？皇上明鉴，百州乃是我亲儿子，又怎么会对我痛下杀手啊？皇上，老身也能作证，孙儿和儿子关系亲厚，断不会做出此事。请皇上为老身一家做主，严惩这个冒牌货。都说知子莫若，既然江丞相的母亲都认下了自己的亲儿子，那你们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既然无话可说，那就把这冒充之人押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皇上且慢，此事疑点众多，若就此定罪，恐难以服众。不如我们做一次滴血验亲。父皇，明月所言极是。滴血验亲，倒不失为最好的办法。既然江丞相的母亲也在，那就便请皇上，老身体弱，百儿是我儿血脉，不如让他代替老身来验。好，那就依老太君所言，端2碗清水来。诺。明月，这……爹爹别急，明月自有安排。今日我便要送你们这对冒牌父子一起上路。大胆！
冒充功臣身份，还敢在金銮殿上戏耍朕，当真以为朕不敢杀你们吗？来人，将这对胆大包天的妇女给朕押下去！老四，你是朕最看重的儿子，难道你也为这个女人忤逆朕吗？儿臣不敢，但我相信明月一定不会犯欺君之罪，儿臣愿意项上人头作为担保。下去吧。皇上，这2碗水只能证明江百洲与他是亲生父子的关系，但是并不能证明他就是江红。江明月，江明月，你少在这胡言乱语！我与父亲乃是亲父子，我们的血液相融，这怎么就不是我父亲呢？皇上，可若是江百洲，也并非我父亲亲生的呢。啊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江明月，你干什么？你残害祖母，违背孝道，罔顾人伦！您老还真是健忘，我早已与你断亲，不再是你的孙女。皇上，您请看。呀！无论你怎么对儿子，儿子都从无怨言。而明月是我的亲生女儿，我绝无法忍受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伤害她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2位江丞相？爹爹，你把他们当成至亲至爱，可他们是怎么对你的，怎么对女儿的呢？母亲和雨嫣在相府受尽了委屈和折磨，难道你还要顾你所谓的亲情，继续替他们遮掩吗？娘，同样是儿子，为何您如此偏袒弟弟？为了他，不惜要儿的命啊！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爹，您听不懂，那就让我来说。皇上，这位是我父亲江红的孪生弟弟江胜。多年前，他因滥赌输光祖业，被我父亲逐出家门。祖母阻挠未果，认为我父亲太过心狠，心生怨怼。20年前，祖母为了报复父亲，立下规矩，说是我母亲生不出男孩，便当不了父亲的正房夫人。爹爹与娘情感情深厚，一时想不开，将与我双生的妹妹雨嫣与提前准备好的男孩替换。而我的祖母为了逼父亲替所谓的叔父养儿子，竟将叔父的亲生儿子交给了嬷嬷，骗父亲说那是从外面抱来的男孩。18年后，受尽虐待的雨嫣找回相府，而我的好祖母见事情败露，便用瞒天过海之事引导众人误会，我才是跟雨嫣替换的那一个。江明月，你少在这满口胡言！我才是相府嫡子，相府血脉岂容你在这置换？还在这做你的春秋大梦。相府书香门第，偏偏生出你这么个榆木疙瘩，诗词文章俱废。若不是我在你身后为你谋划，你连朝堂大门在哪儿都摸不着。陛下，你不要听江明月这个贱人在这挑拨离间。我的所有文章还有策论，全是出自我手。陛下，你当初被说我有天赋，说我堪为将相之子，那是因为女子不能入朝，否则我早就将你这个废物取而代之。公主，你是相信我的对吧？啊，你快跟皇上解释，我胸有笔墨，绝不是那欺世盗名之人啊！父皇，江百洲犯官鬻爵，欺压百姓，谋不义之财，罪状共108条，悉数在此。公主，你江百洲，你拿那些诗词骗我骗得好苦，我痴恋的从来都不是你，而是那些诗词清丽婉转的语境背后女子干净纯粹的灵魂。臣女江雨嫣，江明月的亲妹妹，在相府搜出姐姐策论201卷，与江百洲为皇上撰写的内容一样，但姐姐落款时间却要远早于江百洲。由此可见，江百洲就是想抢姐姐的功名，欺骗皇上。江百洲，你可知欺君之罪，罪不容诛！皇上，江明月，你个丧门星啊你！虽然百儿不是你的亲兄长，但也是你血脉相连的堂哥，你为何要将他置于死地？血脉相连？那他当初置我于死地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我们血脉相连？皇上，如今真相已水落石出，恳请您给父亲、明月与江家所有受屈之人一个公道。皇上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为一己私欲冒充哥哥，但百洲是无辜的，求
求皇上饶他一命，我愿为他赴死啊！皇上，你有什么资格替我去死？你为什么这么没用？害我被江明月那个贱人踩在脚下！白儿，还有你口口声声说我才是你亲孙子，可你为什么不给我铺好这通天大路？我能有今天这个样子，都是因为你们！报应，这就是报应，这就是你引以为傲的孙儿。你为他谋划了一辈子，不惜牺牲你们这些孙女来给他铺路，可是到头来，他却根本不领情。江胜冒充朝廷重臣，袭死江百州，盗用他人策略，两人欺上瞒下，其罪可诛。儿啊，黄泉路上咱们父子作伴，没什么可怕的。爹，我的亲爹啊！你就看在我那么多年给您当那么多年儿子的份上，你去帮我求求皇上，饶我一命，饶我一命！我保证我以后我把您当亲爹看，我给两位妹妹当牛做马。爹，我求求你了，爹！住口！死到临头才知错。你当初设计陷害明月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会有今天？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江百州，我本想将你养在身边，能够感化你骨子里带着的恶，却不曾想因此害了我的妻女。我们的父子缘分早就尽了。醒醒！爹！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饶我一次，求求你了！哎呀，天！哎呀，走吧走吧，也是最后一个活该。走了。你们祖母受不了刺激，已经疯了。你们爹爹让我将他送往大佛寺，派人日夜伺候，生死不再相见。我们一家的苦难皆由他偏心导致，皇上不杀他，已经是格外开恩了。走。玉言，为父不奢求你能够原谅为父，还请你给为父一个补偿你的机会。你替换我女儿的时候，可曾问过我的意愿？即便是雨嫣能饶你，我也定不饶你。雨嫣，跟娘走。夫人，求你们给我一个补偿你们的机会啊！我真的错了，夫人。爹爹的这条忏悔路，怕是很难走。夫人，江相的事先放到一边，我们的事，你想好了吗？我们什么事啊？做我的四皇子妃。阿言，我志不在此，你是知道的。从前我被江百州编织的牢笼网住了心性，往后我不想再做任何人的附属品。逗你的，我有怎会不知你心中所想？我已经与父皇商议，不再参与夺嫡，父皇许我南下封地，与你做神仙眷侣。妃宁利用你留下的那些策论典籍，在朝中推行女子入朝制，得到父皇首肯。而现在，雨嫣成为了朝堂上第一位女官。明月，你真的做到了为世间女子谋福祉？世间女子各有各的明媚与皎洁，能尽我的微薄之力帮到她们，我此生足矣。那我呢？夫君精彩绝艳，已是上上者。